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飞行射击游戏《四国战机》。我选择的是11区的副机。咱们有妹子就选妹子啊，但是它的飞机不是最好用的，我感觉输出比较弱。这款游戏的流程呢，一共是7关，算是一个周末吧。通关一次大概15分钟以内就可以了。游戏的系统方面比较简单，但是有一个很有趣的设定，就是你的武器呢没办法长时间的维持在最高火力的状态。好，咱们现在把武器吃满了，它只能维持一段时间，之后呢又会恢复第2级别的火力强度。所以说很多高手在玩的时候呢，会故意在屏幕上留下一个 P， 留到一些精英怪啊或者是 BOSS 之前再吃。这个节奏我是掌握不好的。吃到了一个 B， 就是导弹。这个妹子呢叫做真伪真央，她的实际上的职业是一个歌手，偶像歌手。那她的导弹其实是非常特别的，能够把时间停止，然后进行输出。这个如果是双打的话，还是很具有优势的，因为 BOSS 被停住了，两个人一起贴脸输出，伤害很高。好的，这样第1关已经过关了。那这款游戏是1992年出品的，出品的厂商是一个小厂商。这款游戏大红了之后，这个厂商呢就想高薪把这个制作团队给留住，但是这个制作团队呢出走了，自己成立了一家公司。这家公司呢，很多小伙伴听过，就是大名鼎鼎的彩晶。可以说彩晶就是街机平台的飞行射击游戏的王者。我记得当年这款游戏我最开始是在电软上看到的，那电软给这款游戏起的名字呢叫做长空斗士。后来也有小伙伴管这款游戏叫做音速之翼，那最常用的名字还是四国战机。四国战机应该是一个俗称，那美版的名字呢其实是长空斗士，然后日版是音速之翼，这也是一款游戏有很多叫法的原因。后来这款游戏也出过2代和3代，出场的人物和飞机也越来越多，但是呢已经不是原来的制作团队的作品了。第2关也很简单，因为这款游戏的难度呢它是每关逐渐的上升的，并且你每个角色啊你打的关卡的流程顺序是不大一样的。山里边竟然修建了基地。那其实飞行射击游戏最不合理的一点就在于，一个飞机的子弹啊，它出去之后既能打飞机，也能打坦克，这就很不科学了。这个 P 呢，我故意留了一下。前方的丛林里呢，藏了大量的敌方的炮台。这个要小心一点。这些分减了，我觉得实在是没大用。炸弹吃掉吧。第3关或者第4关开始呢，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它的炸弹的效果。萨瓦鲁多呀！现在是 BOSS 的1形态，这个看着就简单啊。这款游戏的难度还是比较适中的。好的，把 BOSS 停住了，然后我去打他的炮台。停一次的时间不是很长，而且我现在是单打呀，感觉有一点吃亏。那为什么我这次没采用1控2呢？因为如果你
自己控制2个飞机的话，方向如果设置成一样的话，那飞机之间的性能差距就体现出来了。飞机一移动的话，你就发现2个飞机是不同步的，所以说只能给大家单打了。这批我留一下看看，我记得地面会出很多坦克来着。这版呢已经不熟了。这款游戏当年在街机厅还是比较受欢迎的，因为它的难度不是特别的高。系统方面呢又相对简单，关键是啊，咱们吃批的话，3、4个就能把火力吃满了。它不像雷电，你要吃一堆，中间万一挂了的话，就感觉放弃吧这个币。BOSS 战，一个超大的战车，组件非常的多。这款游戏的一大特色呢，就是 BOSS 身上的零件很多，都是一些小炮台，有些炮台你可以不打。看起来难度不高，因为 BOSS 的子弹有一些是可以打爆的，但是最后我还是放了一个导弹，我感觉最后一波我躲不开了。这是第几关了？这款游戏节奏这么快吗？我记得当年在街机厅玩的话，感觉一个币打了很久。这几年录制这些怀旧游戏，有一个很大的体会，就是小的时候感觉玩了很久的游戏，现在呢很快就可以通关了。甚至小的时候觉得啊，这一个游戏玩了1个下午，那现在回顾的话，大概20分钟、20多分钟也就完事儿。出现了新型的敌人，在海面可以行驶的坦克，估计下面是气垫，还有这种可以发射双向子弹的飞机。好的 ，BOSS 战了，又把它定住了。这个 BOSS 也是小零件非常多呀，我已经打爆了他10门炮了，12门红了。但是我的火力的强度呢掉下来了，输出就不是那么狠了。好的，打完。一转眼呢，该第6关了。第6关的难度就比较高了，这关的坦克非常多。这个飞机啊，它是给劈的，但是我总感觉妹子的武器啊打不爆它，所以我就躲了。因为后面呢还有很多的坦克。我的天，这是什么武器啊？把房盖扔出来打我啊！这个飞机能打爆，它比上一个要脆一些。武器的等级掉下来了，刚才留的批要减一下了。这关特别讲究这个技巧。我想把那个屋顶带过来，结果那个屋顶走了。这种操作小的时候没想过，也没试验过。本关的 BOSS 是2个，它也是有安全位的，咱们就别站在它正下方。但是第2个飞机呢，咱们可以站在它正下方。好，在这儿输出。2个飞机的样子一样，但是实际上呢，它的输出方式不一样。红了，已经红了。
好，打完，该最终关了。那这款游戏通关之后呢，也是开始下一周目。这关这些小卫星呢要注意，最好站在它正下方。我感觉从现在就开始 BOSS 战了。这关我有5个导弹，可以都用掉啊，留着也不能下崽啊。现在都是小 BOSS， 我应该放一个导弹，然后把这个皮吃了啊。感觉不吃的话好难受。好，这样咱们是4个导弹。这里还不是最终 BOSS 战呢，最终 BOSS 战呢，在这个飞机的里边，咱们需要先把这个飞机打爆，放一个导弹，把这个皮吃掉。我感觉11区是不是对时间系的能力有什么执念啊？我记得看美剧《英雄》的话，里边11区那个小哥也是时间系的能力。再加上大家想一下，乔乔洗脸 ，BOSS 一般都是时间系的能力。之前这个 BOSS 放那个2个小卫星啊，最好先打爆，发射的子弹太多了。好的，最终 BOSS 登场。这个最终 BOSS 呢叫做莫扎特，他左右手分别发射子弹的时候呢，咱们站在他正下方就是安全的。还有一招序列，其实难度不高，但是这个 BOSS 呢涉及到不同的结局，你需要快点把他干掉。如果他跑了的话呢，就是坏的结局了。好在我有好多的导弹啊，可以把它定住再打它。定一下贴脸输出。好的，这样通关。咱们看一下通关的剧情吧。这里剧情交代呢，实际上是真央做了一个梦，做完梦之后又睡觉了，然后开始2周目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街机平台的飞行射击游戏《四国战记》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